Hello， 大家好。之前大家都看了我的视频，是关于 Coco 老师讲解面部整骨，还有他帮我做面部整骨的视频啊。当然还有他帮我做身体的一些视频，也参观了他的小的店铺啊。那 Coco 老师一直是六七年在帮我做这个维护身体健康跟整骨美容的一位我非常喜欢的老师，他一直都在不断的学习啊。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来参观一下 Coco 老师教学的地方。那今天的教学内容呢是产后修复，还有他的 partner Maddie 老师，我们一起来参观一下。杰出服务标志。这个国际手法治疗协会来参观一下 Coco 的教学课程。那就我之前就一直写过，是 Coco 是帮我一直做身体、做脸、做整骨。我们认识5、6年了嘛，然后就是4、5、6年就在他那里做。看看年年，你就知道宣传做的话还是这么漂亮，是包括了手做出来的，就是现在有一些师傅是可以上到上门去做的。对对对，香港现在的话有一大部分这样的师傅，然后我们也做很多这一类的培训，去帮教这些同学的话，怎么样让这些刚生完小孩一个月以后可以做了一个产后的那个修身的一些手法，跟利用一些工具，就比如说一些瘦身衣啊，或者是一些瘦身的一些棉布条啊，通过我们的一些矫正的手法，再用那个工具去固定的话，可以让他在短时间回到恢复到他没有结婚、没有生小孩之前的一个状态。状态，因为看看圆圆就知道了，因为肯定是生的时候是那个骨盆要打开、要变宽的。对，如果不把它修复的话，它就一直是这样这样。因为我们在怀孕的过程当中的话，其实我们的妈妈其实很伟大的，我们的身体的机能它自己会释放一种叫做放松激素的一种激素成分，让我们的身体整个骨盆慢慢放松，所有的东西呢它会慢慢放松，所以整个很多妈妈就生完小孩之后的话，就我大了一个 size 或是两个 size， 其实就是因为那个放松激素的原因。然后我们现在这个激素是有限的，对，一定要趁这个时间去。我们这个手法的话是在那个产后妈妈一个月之后，就4个星期以后，就是把二路差不多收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手法，在她这个放松激素没有完全退掉的时间内，尽快用10到20次的时间，让这个产后妈妈收恢复到原来没生之前的那个状态。好，那最后呢，还跟大家介绍一下，就如果有姐妹想要在内地创业，自己开美容院的，也可以过来香港参加这个教学。对，我们这个教学的话，就会提供一个香港国际手法治疗协会的一个证书，还有一个是全球的100多个国家都认证的一个英国的国际证书。拿这个证书就可以直接过去，就有营业执照。对，就是你已经是有的一个资格证书，可以去帮产后妈妈去做一个产后修复。哦，那如果是要在国内有姐妹就重新自己开一个美容院，以前没有设计过的话，那除了这个还有什么可以做的吗？其实我们除了这个产后修复的话，我们也有一个做面部的一个微调。然后其他的我们公司也会提供一些产品的一个展号，就是资源。对，那这方面的话其实可以咨询我们的圆圆，圆圆的话都可以给一些很详细很详尽的一些资料。好，就之后真的有兴趣的姐妹，我们再跟Coco联系。嘅一个嘅耳小叶啦，咁每个耳小叶入边嘅话咧，大概系有40至100嘅一个耳小叶，系啦，咁听日都会讲到，今日略略地讲少少先。有碌音碌其实会详细啲就会讲到噶呢、这个。
因為係母語嗰 part 係最係呢個預防修復嗰度唔太去 details 咁講咯。同埋你頭先講嘅嗰個係其中一個預防問題嚟嘅，咁聽日都會有一紮嘅預防問題嘅嘢，我都會嗰啲案例都會攞曬出嚟，同埋教你哋解決方法嘅。有啲係天生不幸嘅，有啲係天生超大嘅，有啲一邊有一邊冇嘅，有啲係。同埋有個乳頭會好大，即係個 B B 好細，但係佢個乳頭大到係36嘅。36講緊36係嗰個即係你揾到尺去度咧，36。係啦。企埋嗰度咁樣。好啊，你哋企埋嗰度。企埋嗰度。係好啊，企嗰度好啲。你想做咗嚟啊？我整完想先開嚟咯。依兩位就，依兩位喺專業嘅叫做咩導師嚟嘅，跟住咧Coco 咧就係不嬲係幫我做緊整骨嘅，依位咧，我係 Becky 係 Coco 嘅老師，係 partner 嚟嘅。我本身係一個網上平台嘅。都係之前係叫做母乳喂養健康教室，跟住之後咧，而家就叫做柏林產前產後全方位教室，咁都有4000幾個 fans 嘅，咁就幾年嘅啦。咁喺母乳產後界都有，即係都有好多陪或者產後嘅人都會識我。有冇鋪頭啊？即係有冇鋪頭？有。好。Thank you.